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俚语俗语叫做“甘愿带一烟兵，嘛不爱带一团戏班”。啊，意思不是讲戏班的人很难搞。意思就是讲，你看真侪以前戏班的人拢无读册，但是因的社会经验非常的丰富，所以你唔通欺负戏班的人哦。即系讲，哎，阿兵哥啊，我拢差不多毕业了，就去做阿兵哥嘛，啊，拢足单纯的嘛吼。啊，不过戏班的人，大家拢足有智慧的，所以讲，甘愿带一兵，嘛不爱带一团戏班。